作者张军，由有声熊猫为您播讲。第248集，遣散杨兵。获悉李鸿章克复苏州省城，曾国藩异常兴奋，奉旨交部从优异序。而与此同时，还有一件事令他悲伤，李旭仪在攻剿金陵的关键时刻病故，湘军少了一支重要的力量。同治二年11月初五日，曾国荃又使出挖地洞轰炸金陵城墙的绝技，却没能成功。曾国藩明白条件还没有成熟，写信让九弟稍安勿躁，待清扫了外围再攻城不迟。12日，曾国藩具折会奏李世忠义军跌破苗栗各寨围，会客怀远县，请开赴革职处分，然后复篇奏报，金陵城东百余里内一律肃清，贼之粮路已断，长淮一带颍上正阳寿州下蔡均已收复，又具折奏保肃清皖北水路出力援变四安，开单请奖，代奏提督杨岳斌请回籍养亲，在具折奏保员外郎范太亨、御史周学敏、知府陈浩、孙义言、同知李弘毅、知县邓瑶、徐宗营、黎树昌等九员，皆学行修斥，可被任使。就在这一天奉道上谕，兵部侍郎彭玉麟着嘉恩赏穿黄马褂以示优奖。他知道这是朝廷听从自己的建议，鼓励水师将士早日攻克金陵。13日，李秀成指挥金陵城内的太平军出来进攻，曾国荃督军击败了他们。16日，城内的太平军又在城外修筑营垒，湘军不等他们筑好，迅速将其摧毁。同时，外面数万太平军进攻建平、溧水两城，外围湘军也将他们击退，使得金陵内外的太平军不能会合。眼看各路官军处于绝对优势，曾国藩的心情也放松了。三个女婿来到安庆，他抽时间呢教导他们读书。每天傍晚，他自己阅读古诗文词，诵读经史一卷，还不时地读读孟子，并分四条编记，一曰性道至严，二曰廉洁大防，三曰抗兴高望，四曰切急反求。27日，曾国藩具折会奏水陆阵亡伤亡在营病故将变843员，开单请叙，又具折奏报安徽府臣李旭仪病故，录其临终遗书承览，以名忠愤悱恻之臣，然后复篇奏报贼求李秀成从苏州逃出，已进入金陵，官军攻城获胜两次，并调派各军严防江西边境。让曾国藩高兴的是，李鸿章克复苏州之后又攻克了无锡县城，分军进入浙江境内，相继克复了平湖、嘉善和海盐等县。再说此时戈登回到昆山，立刻给英国公使布鲁斯写信控告李鸿章。不几天，英国驻华陆军司令勃朗从上海来到昆山，与戈登商量决定，常胜军不再受李鸿章和清朝政府的调遣，借此夺回常胜军的控制权。那些外国领事也纷纷谴责李鸿章背信弃义，威胁要撤回洋兵。戈登和外国的威胁，李鸿章很意外，反而下了决心要彻底的裁撤常胜军。他聪明绝顶，办事呢更加老辣，分作两步走。首先，他请求对中国政局和洋人呢都有影响力的中国海关总税司英国人赫德和马格里出面调停，然后在整治常胜军篇这个基础上，再给朝廷上了一个骈诸八降求篇，捎带写了戈登在克复苏州一战中出力，然后笔锋一转，不料成功之后既所重赏仍生信端，
只此时事多艰，中外和好，臣断不敢稍涉鲁莽，致坏大局。为洋人性情反复，往之事体，如臣垢昧，恐难驾驭何宜。设阴公使与总理衙门过于争执，唯有请旨将臣严议治罪，以折服其心。这个折奏叫以退为进，表面上是请求治罪，实则让朝廷支持自己。朝廷对李鸿章克复苏州十分高兴，巴不得他能将长毛逆贼斩尽杀绝，哪里还追究杀降的事情。商誉说李鸿章所办并无不合，明确支持。经赫德与马格里调停，英国政府权衡利弊，常胜军3000人马根本不是50000拥有新式武器的淮军对手，不能因这件小事儿影响英国在华利益。出面呢，制止了戈登的过激行为，只要求李鸿章公开声明苏州杀降与戈登无关，以维护戈登的名誉。戈登啊，不敢违抗自己的国家政府，只得以名誉受损为理由，扬言要辞职，借英国政府的手压制了戈登。李鸿章还要靠戈登的洋枪队收复常州，也不愿太得罪他，于是向英美法等国的驻上海使团发出公告，说明戈登呢原本要赦免降将，杀降时并不在场，完全是中国人自己决定的，与戈登无关。另一方面又给常胜军颁发了60000两赏银，10000两给戈登。戈登既保护了名誉，又得到了厚赏，便不再告状，却不愿帮助李鸿章建立功勋了，悍然将3000常胜军全部解散。李鸿章早有准备，将常胜军的装备全部买下来，还重金聘请教官训练淮军。当英国参赞巴夏里得知之后想要制止时，一切已经成为了事实，大骂李鸿章是最无耻的阴谋家。戈登呢，到京师转了一圈，又回到了江苏，从昆山到苏州去会见李鸿章。见面时，李鸿章装作什么也没有发生过，对戈登呢异常亲热，两人竟然还成了朋友。再说呢，当戈登告状的时候，清朝的官场啊十分紧张，曾国藩也唯恐惹出事端，不时呢书信指点。李鸿章使出软硬兼施的手腕，成功驾驭了戈登和常胜军，赢得了官场的一致称赞。曾国藩对此十分满意。有一次早餐，他欣喜地对幕僚们说，当年润之曾说，中国之患不在长毛，而在洋人。老夫深以为然，决心按照魏源魏默深的名言，师夷长技以制夷，振兴中华。但官场皆对洋人心存畏怯，令人痛心疾首。今少权能借洋人之力克复苏南成邑，又巧妙驾驭戈登遣散常胜军，避免了其伟大不掉的祸端，老夫也不得不佩服啊。看来驾驭洋人没有别的诀窍，就在于软硬两手交替使用，运用得法，自然左右逢源呐。众幕僚都说呢，少权替国家扳回局面，全靠大人尽心栽培的好，可喜可贺。曾国藩微笑着点点头。去年对阿斯本舰队，老夫就是这样处置的。这件事儿啊，不但总督衙门的幕僚们，整个清廷的官场都知道。朝廷购买外国轮船的事情，在咸丰皇帝时已经动议，一直没有办成。英国为了维护在华利益，决定支持清朝政府的统治，改变了原来的中立政策。咸丰11年，代理中国海关总税务司的英国人赫德向恭亲王建议购买军舰，用来进攻太平天国沿海城市。曾国藩慑于太平军兵力强盛，上复陈购买洋船炮折，说购买外洋船炮
则为今日救时要务。当太平军攻陷绍兴、宁波与杭州，传言太平军也打算购买外国轮船，恭亲王啊，终于下定决心。同治元年，经两广总督劳崇光谈判，决定从海关税支出以65万两银子购买7艘军舰并大炮弹药，委托当时任中国海关总税务司的英国人李泰国回英国购买，并招募200名军官与水手当教习。当时规定的是，这支舰队由中国官员统领，军官与水手70%必须是中国人，英国人呢只能充当副手。这李泰国得到英国政府的批准之后，图谋控制这支舰队，私自改变了这个决定，聘请两次鸦片战争在中国参战的阿斯本上校为舰队司令，擅自与他签订合同和条约，招募了600名英国军官与水手，规定阿斯本舰队只服从由李泰国传达的中国皇帝的命令，其他人不得干预，还将价钱又提高了92万两银子，并支付400万两银子作为4年的费用。李泰国带着条约文本到了北京，朝野是一片哗然。恭亲王原本想控制海军，没想到自己花钱建立舰队，指挥权却被英国人控制，着实大吃一惊。为了掌握这支舰队攻克金陵，恭亲王不惜向李泰国让步，签订火轮失船章程5条，双方一番讨价还价，李泰国勉强同意中国人当统领，阿斯本为帮办，甚至还形成协议，如果共同打下金陵，掠夺的财物30%归阿斯本，如果舰队单独打下金陵，则70%财物归阿斯本赏赐使用。湘军和太平军血战10年，曾国荃重兵驻扎雨花台，一心要以此建立盖世功勋，更眼红金陵城里堆积如山的金银财宝。阿斯本提出要用舰队攻克金陵，眼看就要到手的财宝会落进洋人手里，激起了湘军淮军的一致反对。曾国藩立即上奏，气愤地说，阿斯本意气凌厉，是轮船奇货可居，是汉统领为私意倚门之剑客，水陆将士皆将以为耻。曾国荃也上奏，干脆说，长江水师翻墙如林，无需轮船会剿金陵。同治2年9月，阿斯本舰队经过上海，李泰国向李鸿章要银子的时候，李鸿章给他吃了个闭门羹，并上奏反对洋人掌握兵权。月底舰队到达天津，李泰国与阿斯本一同进京，与总理衙门争辩了20多天，发出最后通牒威胁，不接受他们的条件就解散舰队。朝廷认识到中国兵权不可假于外人，予以拒绝。曾国藩再次上奏，中国之大，区区170万只船价，每年90万只用款，视之如秋毫，了不介意，或竟将此船以赠各国，不索原价，亦足使李泰国失所事而折其骄气。朝廷明白太平军已经衰弱，曾国藩的10多万湘军完全能够剿灭他们，决定啊解散舰队，所有轮船返回英国伦敦拍卖。朝廷虽然损失了70多万两银子，却挫败了英国人的野心。这件事儿使曾国藩更加认识到，要想国家强大，必须自己掌握制造轮船枪炮的关键技术，遂写信邀请荣鸿到安庆详谈，毅然交给他68000两银子，到美国去购买制造机器的母机。荣鸿来信已购买100多种机器，正在回国的路上，咱们也能够自己制造枪炮了。如今少权收复苏州无锡，常州指日可待，李秀成犹如猛虎失去山林，长毛覆灭危机不远了。这两件事啊，让曾国藩格外兴奋。
众幕僚呢也异常兴奋。大人，九帅屯兵金陵城下，建立战功指日可待呀。袁府帅集资营进驻雨花台，历经艰难困苦，该好好帮他一把。曾国藩呢是个心机缜密的人，既为门生李鸿章深得自己的真谛而高兴，又为这个后起之秀咄咄逼人的气势替自己的弟弟担忧。左思右想，他立即给在金陵城下的九弟写信，昨天寄去一封信，一封咨文，打算请李少全来金陵一同会剿，想来可先到。今天写给李少全回信与咨文一份，现在派专船送到弟弟处，弟弟你要细心斟酌，如果你认为正确，就该由弟弟你找机会送到苏州巡抚衙署，如果你认为不行，则将咨文与书信交给来人带回，我再另外写回信就行了。我千思万想，都是因为害怕弟弟肝病加重起见，如不请少全来会剿，就怕在贼军城下相持太久，军饷不足，问题严重，弟弟因抑郁病情加重，如果请少全来会剿，则两年来辛苦归弟弟，一旦成功的声明归于别人，又担心弟弟受到刺激而病情加重，因此辗转踌躇，再三思索不能决定，这次将咨文与姓韩送到你这儿，请你自己决断。弟弟你的名声就是我的名声，弟弟的性命就是为兄的性命，二者比较，终究以保重身体为大，弟弟自问身体足以经得起长久磨练，那为兄我自然可以放心。书信与咨文送出，不几天呢就被信使带回来了。信使带回九弟简短回信，说金陵城上已出现灰黑之气，预兆长毛即将覆灭，坚决不同意李鸿章来瓜分指日可待的胜利果实，要率集资大营独自夺取攻克金陵的首功。感谢您收听由有声熊猫为您播讲的曾国藩传，本集播讲完毕。